本节目由生鲜食材科技出品。关键英语教室，学新单字，知天下事。欢迎收听浩尔的关键英语教室。周一到周五，每天带给你反映社会脉动的关键字。我是会走路的翻译机浩尔。今天我们要介绍一种用狗来比喻的心理学，叫做 Pavlov's Dog， 巴夫洛夫之犬。大家有听过吗？巴夫洛夫之犬的确是比较常有机会听到的一个研究哦。它到底是心理学还是生理学？我们等一下来研读一下好了。总之呢，巴夫洛夫之犬，或者有人讲巴夫洛夫的狗，就是这个事情。好，英文叫做 Pavlov's Dog。Pavlov's Dog。So who is Pavlov？ 这巴夫洛夫到底是谁？来，我们来了解一下。来，感谢我们的编辑团队的研究呢，说 Pavlov's Dog 它是源自俄国的一位生理学家，就叫做 Ivan Pavlov， 这是一个俄国人的名字 Pavlov， 巴夫洛夫。他19世纪末的时候做的一个经典的实验，就是说你针对特定的刺激就会有特定的反应。最白话的说法就是，这只狗狗在实验的时候，最后发现说你只要摇铃铛它就流口水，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制约反应的意思啦。所以 Pavlov's Dog 其实讲的就是制约反应，它其实是算生理学家做的实验，可是现在已经被大家当作一种心理学的术语了，就是讲说人的心理特定的反应，你一做出刺激它就会有一个条件反射。这个时候19世纪末的经典实验里面呢，是巴夫洛夫就训练狗狗听到铃声就流口水，那就形成了所谓的古典制约。那这个词就被用到现在的日常心理学日常语言里面，讲说如果大家不加思考，对某个情境或刺激就有一种自动反应，几乎像是吸反射一样，就是某种巴夫洛夫之犬。比如说你收到社群媒体的通知，叮，你就马上，或手机叮，你就马上看，就有人会说哦 Pavlov's Dog， 就你已经被控制了，你被制约了，你已经逃脱不了了。现代人依赖科技啊，常常有这种很被动的行为模式。有的时候提出一个理论 Pavlov's Dog， 反而你可以有因此去反思，因为一般人好像不喜欢被说成像狗吧，所以只要你说哦，你这是 Pavlov's Dog， 听到的人可能觉得我才不是呢，然后就反而观察自己，去反思自己的行为，有没有办法跳脱出来，说不定可以。Pavlov's Dog 通常就搭配说，你不会直接说某人就是啊，你会说 it's like， 就像是，或是 as if， 仿佛 Pavlov's Dog， 要不然有点太好像在批评别人，直接把人说成是犬。举例来说，你说某人的反应，你可以说 he reacts like Pavlov's dog every time his phone pings。 每次他手机只要一响一叮起来，他的反应就像是 Pavlov's dog。 那你说的是说他反应像是巴夫洛夫之犬，不是说他像一只狗。虽然你会觉得这不是很像的事情吗？但是在语言上还是有差别嘛。你不会直接说 he is Pavlov's dog， 这样就听起来好像有一点贬低的感觉。同义词也会有人说 conditioned response， 制约的反应，或是自动的行为 automatic behavior。 反义词是有 mindful reaction， 有意识的反应 mindful reaction， 或者是 deliberate response， 刻意的回应 deliberate response。 那这个专有名词说明了人会受制在外部刺激而做出没有意识的反应，也可以用在批判科技成瘾，很好用啊，你就说 Pavlov's dog。 我们来听听看例句 No.1， He grabbed his phone every time it dinged like Pavlov's dog。 好，这里的 ding 当动词蛮有趣的， it dinged， 因为就是叮一声嘛，所以就 dinged。 它的动词用的另外一个是 he grabbed， 他会抓起， he grabbed his phone every time it dinged。 He grabbed his phone every time it dinged like Pavlov's dog。 每一次 every time it dinged 发出声响，他就去把手机拿起来， He grabbed his phone every time it dinged like Pavlov's dog。 No.2， The kids reacted to the bell without thinking。 一听到铃声，小孩的反应 reacted to the bell without thinking， 想都不用想就直接反应了， like Pavlov's dogs in training， 好像一群正在受训的巴夫洛夫之犬，好吧，而且 in training 就训练当中。
因为刚好跟铃声有关，就是 bell 对吧？ You ring the bell， 你把铃打响了 You ring the bell。 因为 Pavlov's dog 就是有铃声，所以这个句子才故意又加了 in training 训练当中的。最后 Every time she hears that song she tears up like Pavlov's dog responding to a trigger。 每一次她听到这首歌，她眼泪就会堆叠起来，她眼泪就会开始溃堤 tears up 开始堆积眼泪 like Pavlov's dog responding to a trigger， 好像是遇到一个触发条件，那巴夫洛夫之犬它就会自动有这个反应回应。所以像这种句子的写法都比较不是说人就像狗，可是也是有类似是说行为像是狗的行为。这是我们今天的巴夫洛夫之犬，有没有觉得以前听过，现在终于明白它是什么了呢？ Pavlov's dog。 我是会走路的翻译机浩尔，关键英语教室，学新单字，知天下事，我们下次见。